所谓肺热咳嗽和肺寒咳嗽这两种咳嗽，其实中医当中，从辨证论治来讲，可以很容易的区分开。那所谓的肺热咳嗽，首先咳嗽是它一个主要的症状。那么在咳嗽的同时，它有舌苔黄、黄痰为主要特征。那么这种人可以就评价为它是属于肺热咳嗽。而肺寒咳嗽呢，它是舌苔不黄，而那个痰呢是清白这样的痰啊，可能病人同时有流涕的这种表现。那中医所界定为这样的咳嗽为肺寒咳嗽。那从西医角度来讲，理解呢，所谓肺热咳嗽出现黄痰，那往往是合并有细菌的感染，而肺寒咳嗽呢，可能是一个早期的病毒的感染表现，或者是一种卡他性的炎症。那肺寒咳嗽、肺热咳嗽的治疗呢，当然从中医角度来讲，应该辨证论治啊，清热，像肺热咳嗽要属于清热，那肺寒咳嗽呢要驱寒，这两个是最主要的不同点。